岁末年终，基隆家福中心举办感恩餐会，家福中心举办新卸任福幼主委交接典礼，新任福幼主委由林国长接任。小孩子的第一个功课啊，如果在小时候他的有得到有好的环境的话，至少在他的成长过程里面，他才有机会，不管家庭的环境怎么样，他总是只要努力就会有收获。那家福中心他们做了这次这个工作，在帮助这些弱势的家庭或这些团体的时候，尤其是家福，它就是福幼的一个委员会，所以我今天有这个荣幸跟机会加入这个基隆的家福中心委员会，也是一个很高兴、很有荣幸的事情。因为近年来我们所有的全球通货膨胀都非常严重，那间接的也影响了物资。节节高升，那也造成了我们一些弱势家庭的一个负担。那非常庆幸，因为我们有福幼委员会的所有的委员还有社会上的爱心人士对我们的帮忙帮助辅助。新任主委林国长曾任基隆南区福人社社长，长期关注社会弱势，去年担任基隆三千公主委时，积极推动三千小草计划，以半桌的方式来帮助弱势孩童募集经费，热心公益的善举也获得艺人许孝顺肯定。他第一个，他是主动出击的去寻找到需要被帮忙的人，而不是等待。因为呢，我觉得我们要更积极的去发现更多需要的这些对象。那当然，他的社会资源非常的丰沛。那我也会呢找很多的朋友，大家一起到基隆来，然后大家一起来共襄盛举。而长期以来，我对他所有做的事情呢，都是非常安心跟放心。家福中心除了感谢福幼委员在经费上大力协助之外，也期许新的一年能帮孩子们在课业辅导上有更多的陪伴。青少年这一块啊，我们会更着重在和孩子的心理上，还有家庭关系上的辅导哈，这一点是我们一直在着力的哈。另外就是说，我们希望他也不要陷入哈，就是念到高中啊或大学就辍学，这点我们觉得蛮可惜的哈。另外就是也及早来培力，定定他们的未来的方向，不要又不就学又不就业啊。所以说我们对于这些孩子，我们希望有给他一个 model， 然后呢让他更早完成他的梦想或寻找他的未来的人生的方向。其实历年来我们基隆家福有30多位的主委，还有庞大的委员会，他们每一位都是各尽各自的一些角色，不论是在人脉资源上面提供我们家福中心有很多的帮忙，那除了出钱之外，当然还有很多透过他的人脉可以引荐了很多各式各样的一些协助。我想家福中心非常感谢我们这些地方的人士，真的是福幼委员真的是一份非常不简单的工作，他除了要出钱出力之外呢，还有非常积极去关心我们这些弱势的儿少。我们期待有社会上有更多的一些人士能够加入我们福幼委员的一个行列，能够为我们基隆地区更多的一些社区儿少还有弱势家庭尽一份心力。岁末年终，家福中心举办感恩餐会，期盼有这一群福幼委员的支持，让家福的孩子们能够无后顾之忧，快乐学习长大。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